比特币还会下跌吗？为什么说机会都在以太坊呢？如果你对这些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呢依然持有之前所开的这张多单，我们的入场价大概在2000左右，那现在已经来到了2500了，也就赚了大概$500的距离。那我们可以看到呢，现在其实也大约产生了20个百分点的利润了，已经出现20个百分点的利润，那赚了12颗的以太坊。那这个利润还会不会增加呢？为什么我继续持有呢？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另外的长尾，也就是我们在2400突破才追的这张多单呢。你可以看到，以太坊在2400突破的时候追的，目前呢也已经产生了$2700的利润。好，如果你对交易感兴趣的话，非常欢迎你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现在只要 KYC 入金$100，就会送你$30的现金。现金哦，就是你可以直接提币走的。那 BigGet 你只要 KYC 就可以拿到$15的现金，现金一样可以直接提币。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呢，我们在比赛当中只剩下14个小时就要结束了，我们现在依然是第一名，而且是很稳固的第一名。那可以看到呢，大家都可以看到自己预计可以拿到的收益，我们一定要赢，而且一定会赢。那比赛呢，只剩下14个小时。如果你没有加入我们战队，很后悔的，没关系，下一次比赛可以加入的。好，我们来到比特币的盘面上呢，我们从周线来看呢，毋庸置疑的，我们现在呢，它就在走一个通道，而且啊，我们往上打出这个49000的高点呢，它也是刚好落在这个通道的最顶部、最上缘的位置，点位呢就是这么精确的，就这么巧妙的打在了这个通道的最顶部的位置哦，可以看到，非常的巧妙。所以49000呢，我认为它一定不是巧合。那这个通道它可以给我们什么意义呢？其实我们整波的上涨、整波的行情呢，都会运行在这个通道之内哦。一旦我们这个通道被跌破的话，那我们的小牛呢，就绝对是消失了，100%是消失了。因为呢，趋势线它其实还是有分倾斜的程度的，倾斜的情况。那如果说这个趋势线非常的倾斜的话呢，那就代表说它的级别有可能比较小。那等到我们现在呢，从周线来看，它都是一条比较缓的趋势线的，那可见这条趋势线的级别是很大的。一旦被跌破的话，那它的影响也会非常大。那其实现在呢，我认为我们在周线上，我们可以把行情呢这样子去划分哦，也就是我们现在呢，其实正在走第4浪的这个回调，然后正准备走第5浪。好，那我们把这个5浪呢都可以很精确的画出来。我们用磁铁，我们肯定是从15500开始行情的，然后我们第一波呢达到了31000，然后回调到了25000，到25000之后呢，我们走了第3浪。那现在看起来这个第3浪结束的可能性是很高的。那我们走了第4浪的回调过后，那当然了，这个波浪呢绝对是重结构，那点位的话就不重了。我点位只能大概啊，大概会走成这样啊，大概会走成这样啊。那这是可以给大家去参考的。通常呢，到第5浪的时候呢，它都会走的啊，就是已经比较衰竭了。那其实走比较衰竭也是很正常的。而且呢，我们这样画是很符合波浪理论的一个法则，就是如果说啊，我们2浪走的比较复杂的话呢，那我们的4浪就会走的比较简单。如果2浪走的比较简单，那4浪就会走的比较复杂。那我们可以判断一下，现在2浪是比较简单还是比较复杂呢？很显而易见的，一定是比较复杂。所以我认为我们4浪的回调呢会走的比较简单。那你说会回调到什么位置哦？那其实它回调到只要不碰到31000，其实都是可以的啊，不碰到31000都是可以的。但我认为呢，它现在呢不应该去很莫名其妙的去打破这个上涨的结构。所以其实我个人呢，等待的是我们在往上这个第5浪的机会。当然完全不抓也 OK 啦，因为其实抓住了1、3浪呢，基本上这波上涨的绝大多数的利润呢，都可以被抓住了。那做空的话，我自己是就不会这么做了，因为我们在上涨的过程当中呢，做空绝对是自找苦吃。其实我认为，如果我们真的要做空的话，我们可以先问问我们自己，这一波上涨当中呢，我们抓了多少？这个抓的这个幅度，还有赚的这个利润呢，我们是不是满意的？我觉得这个才是比较重要的，而不是一直去抓这个逆向的趋势。逆向的时候，甚至休息一下，其实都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尤其实我个人呢，在做的时候，我自己是会看均线的。均线如果它是走多头的话，那就只优先考虑做多头的交易。那除非它真的转成空头了，那我们再说，那我们再考虑。那当然这样会比较滞后一点的，不过我认为这是比较安全的做法，尤其对于合约来说。那再来呢，我们可以分析一下在日线上它的筹码分布。从筹码分布呢，我们可以观察到现在这个 POC 的位置呢，这整张图的 POC 大约就在44000大概在44000这个点位呢，其实
它就是一个很重要的阻力，很重要的阻力，而且我们对这个阻力呢连续进行了2次假突破，可见这个阻力的效果呢是很好的。那其实我个人呢，在意识到风险呢，也是我们 K 线呢，它把44000给跌破了，我才认为我们这里真的是出现风险了。那如果说这个44000又能被站回去的话，那我认为我们很有可能下一波的走势又会开始不过我们确实得先进行一波呢比较像样的回调。我们从25000到现在呢，基本上都没有一个比较大的回调，除了现在正在走的这波回调。那我们又可以发现呢，我们再往下筹码密集区大概是到41000大概到41000或40500的位置。那如果这个位置又被跌破的话，我们下一步呢，真的就要直接看到3800037500左右的这个价位了。那我们可以稍微科普一下，就是40500跟38000哪里的支撑是比较强劲的呢？我个人认为40000左右的这里的支撑呢，会比较强劲是会比较强劲的。好，非常要注意的其实就是40000如果说40000被跌破的话，那我们很有可能就要再重新思考一下整个战略的方向了。那现在正在往40000的位置呢做靠近，而且目前的反弹其实也都很弱当然，我认为绝对也跟我们最近都是休假日有关，尤其美国是星期一的时候呢也是休假的这个星期一的时候也是休假的，因为特殊纪念日的缘故。那我认为呢，其实所有的机会呢都会集中在以太坊身上。以太坊它在很明确的多头走势当中，但是呢，它走的要比比特币要来的更弱，这个是毋庸置疑的。那目前看起来呢，你可以看到我们以太坊它在目前的这波上涨当中呢，尤其是比特币到达巅峰过后，以太坊它都走的比较强势。那我会认为现在我来观察一下大概从2600的这个位置，2600它是一个分水岭如果说能重新站回到2600的上方的话，那我就会认为这个行情会安全的多不过我们最终还是要看比特币的脸色至少比特币以太坊要涨的关键其实就是比特币呢，它至少要是不动的，它至少要是走横盘，它不可以是走还在下跌的情况。如果还在下跌的话，那以太坊确实是比较难有很大的往上的进展。那最后呢，我们就来看一下汇率。汇率呢，其实你可以看到以太坊它正在爆拉以太坊的汇率它正在变强势也就是这个时候，如果我们要选择做多的话，去做以太坊会比做比特币呢有更大的收益。那这个也是我接下来会非常在意的。那这也是为什么解释我们依然持有以太坊的多单但是把比特币的单子呢给平掉了。那现在我们正准备来突破我们的趋势线。如果这个趋势线可以被突破的话，那么绝对可以跟大家预告，接下来呢，以太坊的强势程度会远的超乎大家的想象。好，非常感谢各位，非常欢迎各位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感谢各位，拜拜。